心征程上，我们要始终保持昂扬奋进的精神状态，全面建设社会主义现代化国家，寄托着中华民族的夙愿和期待，凝结着中国人民的奋斗和汗水。中国式现代化是中国共产党和中国人民长期实践探索的成果，是一项伟大而艰巨的事业。唯其艰巨，所以伟大；唯其艰巨，更显荣光。为了这一事业，无数先辈筚路蓝缕，披荆斩棘，进行了艰苦卓绝的奋斗。我们心中永远铭记着他们的奉献和牺牲。我们要埋头苦干，担当作为，以更加强烈的历史主动精神，推进马克思主义中国化、时代化，不断谱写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新篇章，奋力实现中华民族伟大复兴的中国梦。